大家好，这里是达达的美食。今天我要和你们分享一道超级鲜美的鸭蛋蛋花汤，简单易做，营养丰富，让您的味蕾尽享美妙滋味。把新鲜的鸭蛋打到碗中，用筷子快速搅拌，将蛋清和蛋黄充分融合，搅拌出细腻的蛋液备用。锅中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烧开。水开后，将搅拌好的鸭蛋液慢慢倒入锅中，同时用筷子或勺子轻轻搅拌，让鸭蛋液形成漂亮的蛋花。接着加入适量的盐调味，少许鸡精提鲜，轻轻搅拌均匀，让调料味充分融入汤中。关火，滴入几滴香油，瞬间香气四溢。最后撒上一些翠绿的小葱花作为点缀，一碗热气腾腾、鲜香可口的鸭蛋蛋花汤就大功告成啦！这道鸭蛋蛋花汤，蛋花轻盈细腻，汤汁鲜美无比，无论是作为早餐的温暖开场，还是晚餐的清爽收尾，都能给您带来满足和享受。快来试试吧，相信您一定会爱上它。